咱们一起来看看这台车前轮抖动非常的严重，不敢开了。就是这么一个简单的问题，把车主大哥给逼的差点骑自行车了。车辆到店经过检查，发现底盘并没有矿亮。一起来看一下故障现象。车辆启动，挂上前进档，把2个前轮架起来跑起来做实验。车主大哥描述到，像这种低速行驶的状态不抖动，跑到70-80迈就开始逐渐抖动，越快越严重。一起感觉一下，明显的感觉到车身抖动了，而且前轮也出现了左右摇摆的现象。看这车前轮抖的多吓人呐！难怪车主啊不敢开了，要骑自行车呀。如果您的爱车也出现了同样的问题，那么都像我这么检查，把2个前轮架起来，在起落架上进行行驶，毛病啊就能找到了。车主大哥说了，动平衡已经做了 N 遍了，想让我给他换4个轮毂试一试。对于这种问题，我想说，有那么难吗？一起来听一下，听这个声音从哪里边传出来的？这里边的矿量啊也太大了，明显能听出来当当当当的异响声，晃动出来这种矿量，前轮也出现了摇摆的现象。跟随着这种声音，咱们往底盘内部去找，最后发现这种矿量是从方向机内部传出来的。这毛病咱们不就找到了吗？这不就是方向机间隙过大导致的车身抖动吗？用手一摸，方向机内部间隙非常的大，难怪车主不敢开了。这种现象再跑啊都能出现交通事故了。看着这个间隙很吓人，但是问题解决起来很简单，咱们只需把方向机的位置进行调整，就能把此台车的问题解决。松开方向机锁紧大帽，然后把这个锁紧的大帽用手推动一圈，到这个位置就可以。最后用扳手拧动方向机的调整螺丝，往里紧半圈就可以了。这个时候锁紧大帽也随着方向机的调整螺丝一起上紧了。就是这么一个简单的操作，你们学会了吗？来，晃动一下前轮，仔细听，异响声消失。最后锁紧方向机调整螺丝的大帽，然后我们再来试一下跑起来还抖不抖动了。下面进行打车，一起看效果。车辆启动，挂档，跑起来，加油门，继续加。现在我们看的这种状态，前轮跑起来非常的平顺。哎，继续加油门，跑到100以上。车的速度逐渐的已经起来了，已经跑到了120以上了。轮胎内一点抖动的现象都没有，完美解决此故障。看到这里的老铁，我这种维修的方法你们满意吗？